三立新闻提问，想再问一下有关这个列车长的部分哦，因为呢，他曾经有去过公布足迹的这个健身房，那同时也证实他后来也又去上班。那想问一下，现在有相关的框列吗？还是要等到结果公布了之后才会有相关的框列？第二个问题是，刚刚讲这个高雄市的问题哦，高雄市府因为他公布了疑似个案，后来又说他是阴性，那我们想问的是说，医界认为这样子会引起恐慌，所以我想问，指挥中心有给地方政府什么样的权限？它可以公布到什么样的程度吗？谢谢。那事实上，他除了说不应办理的事项之外，事实上有一些是要依据指挥中心的在成立的时候依照指挥中心的指示来办理。可事实上在法上面没有规定说他不能讲了，毕竟我们是一个民主的社会。不是我也知道说，像我刚才讲说，每天光是通报的，不要说你到疑似的，到通报将近都1000件，前段时间有1800件，然后把这1800件都公告出来，其实对整个防疫并没有怎么样的帮助，让大家觉得心慌慌这样子而已。那针对这些人，如果万一一确诊，那积极的对这些很针对性的人做好他的一个疫调跟匡列，那才是重要事情。那至于列车长的情况，我们现在，有关这位列车长，他目前其实还是只是一个接触者了哈。那他本身在4月，他应该是说他16号有去这个健身房那不过他其实在4月8号就曾经有轻微咳嗽跟有痰了等于是他到底这一次。就是说到医院去诊断，那看起来是有 X 光有肺浸润，到底是他8号的这个疾病呢，还是说在4月16号接触了才有这个疾病？我们认为都还需要再进一步的研判那所以他16号这时候有去健身房，然后20号，因为他有看到新闻这个。新闻报道，那有这个健身房，所以他就自己去下班之后就自己去诊所就医，也采检了。所以在报道上可以看到说，他4月20号一采的时候是阴性。那因为要等结果嘛，所以他21号都在家里等结果。那22号，21号知道是阴性，那22号又被获知说，他要居家隔离，所以他其实从21号。之后就都没有再去上班了。那目前其实针对他的接触者，我们都只要等到他确定了之后，才有需要在后续再针对他接触者来做匡列以上，谢谢。